端午节即将到来，寿丰乡农会是特别前往了新北市板桥区农会超市前广场，举办了2024果宴西瓜节，现场贩售800颗的果宴大西瓜。由于寿丰乡农会果宴瓜非常的名气响亮，两天的时间，800颗全被抢购一空。寿丰乡果宴西瓜因为采无毒栽培，肉质较一般西瓜清脆，多汁香甜，因此闻名全台。寿丰乡农会北上推广果宴西瓜持续多年，今年寿丰乡农会依旧前往了新北市板桥区农会超市前广场，举办2024果宴西瓜节，也吸引了许多板桥区的乡亲民众来购买。寿丰乡农会捐出了10颗爱心果宴西瓜进行拍卖，所得也将捐赈给了花莲县政府赈灾专户。寿丰乡长曾淑义也率领村长乡民代表到场支持果宴西瓜行销，也欢迎北台湾乡亲到花莲寿丰乡深度体验农村旅游。果宴西瓜，台湾顶呱呱，3、2、1，上啦！果宴西瓜虽然价格较一般西瓜高，但仍供不应求，预购早已额满。不过寿丰乡农会还是特别预留了800颗的大西瓜送到板桥，连续两天热卖，也被板桥乡亲抢购一空。记者板桥综合报道。